教育的最终使命是培养一个适应社会的孩子。一起来听。上周参加了次大家庭聚会，席上见到了几年未见的表弟，聊了聊彼此近况，挺感慨的。表弟今年40了，大学换了2个专业，至今没毕业，当过几年服务员，现在在他妈朋友的一个店里打杂。他在这次家庭聚会上很动情也很真诚地说了一句话，现在想起来好后悔，过去10多年完全是浑浑噩噩，每天2点睡，中午醒，现在蓦然回首才发现浪费了多少时间，青春已逝。而他只比我小2个月，我研二就开始在外面兼职做网站赚钱，10年前就转型当收租婆，财务自由好久了。我自己真的是一分分钱都是辛苦钱，走的是一步一个脚印，稳打稳扎的学霸路线。我姐更厉害，从小双商在我们这一辈里就是拔尖的，毕业后进50强，又去世界 top 100名校镀了个金，之后2年跳槽3次，进入国际顶级人脉层，最后找个法国贵族嫁了，现在是真正的贵太太。因为我是教师子弟，爸妈唯一能给我的是心智和教育，所以从小我们姐妹俩就知道，爸妈那里钱是一分没有的，兜底也是没有的，自己的未来要自己一手一脚创造。我俩从小就深谙，没伞的孩子下雨只能使劲跑。这个表弟和我不太一样，他是有伞的孩子，至少他自己这么觉得。爸爸曾经是全国最大广告公司的合伙人，曾经非常成功，生活质量是最高级的，导致孩子一直以为自己就是个富二代。然而爸爸2年前去世才发现，其实根本没留多少钱，除了一个房子，剩下的钱也只够妈妈过完下辈子。然而这时候，这位表弟已经成功地错过了每一个人生的重要时机，择校、选专业、择业一一错过。这还不是最恐怖的，毕竟还有什么卖烧饼月入5万，什么摆地摊做成上亿身家，什么褚时健74岁创业做出褚橙。最恐怖的是，表弟他并没有在这些年发展出半点谋生的能力。如果过去黄金20年他是在摸爬滚跌，尝试一些什么，即使失败了，那后半生翻盘还有可能。但他只是昏睡了20年。现在看，表弟跌出阶层是板上钉钉的事情了。世界上的爸妈能犯的最大错误是明明没有伞，却给娃有伞的错觉。当然也有幡然悔悟的故事，知乎答主帕吉贡献了这样一个故事。2016到2018年在大型汽配厂干小会计的时候，有一个女同事也是小会计，女孩是某超知名非211财经毕业，白嫩可爱，一看起来就是城市有钱人家的女儿。她一天到晚累死累活地坐着干活，搞报销，搞产成品库存，开销售发票，早上8点干到晚上6点半，一周工作6天，还经常加班到深夜。多少工资呢？一个月4500到5000。他的同事也跟他很不一样，同龄人多出身农村，家境跟他差一大截，普通2本毕业就能成厂里的学历富翁，大一点的前辈也多是工厂附近的城乡结合部居民。总之整个环境跟他之前的生活相去甚远。有一次过年加班，年28放假，女孩父母开着家里的那台奥迪 A6 来接她，同事们大吃一惊，能开得起 A6 的人居然来工厂上班。过年后聊天才知道，原来他爸是市里面一个小学教导主任，妈妈是一个公立幼儿园副园长，父母在市里面教育界是有身份有地位的人。另外他家也是拆迁户，市里面4套房。他爸爸是从教师熬上来的，干一行怨一行，从来只说老师苦老师累，家长孩子都难搞，检查太多，事情太多，工资太低，从来不说福利待遇和寒暑假。于是得出的结论是坚决不让女儿从事教育。女孩当年高考分数超1本线40多，本想报考陕西师范大学的师范，但爸妈坚决不同意，非要她学习轻松快活的工作，比如财务，还说学校的会计多快活，没烦心事儿，随便搞搞收入也不低，反正就一个女孩子，家里又有钱，你随便搞搞就行了，
爸妈对你没多少要求。于是女孩就读了财务管理，然后考研，复旦没考上，又不愿意调剂二本，错过了秋招，就网投了简历，莫名其妙就进了厂，然后开始了上班。据她说，晚上加班，周六上班，父母表示强烈不理解，尤其是周六上班。她父母的认知中，周六上班是无法理解的事情。她在教育部门工作的父母从来没有过周六上班，本能地认为工厂周六也不上班。她晚上加班住宿舍，父母也不理解，晚上还加班到十点，什么黑心企业。父母的认知中并不知道单休加班是工厂的普遍现象，人普遍倾向于只看到自己眼前那一小摊，并无限放大自己的苦难，却总是幻想别人的专业都是好的，全世界就只有自己在受苦受难。这种心态在师医工身上特别多，于是女孩就开始一天一天麻痹自己，有时候也抱怨。慢慢随着时间推移，她开始觉得越来越不对，自己的发小闺蜜都学师范医学或金融读研出国深造，最不济也要么公务员要么事业单位，她是唯一一个去工厂的。入职一年，感觉和发小的差距越来越大，已经开始不能忽视了。同学聚会，发小说话，什么风口企业，什么金融并购，什么尖端科技，最新医学，什么教育风口之类的话题，她和同一阶层的人几乎没有什么共同语言了，这是阶层跌落前兆。女孩长相甜美可爱，追求者众多，但追求者的画风是这样的：工厂流水线，农村地区初中毕业长草，隔壁技术部矮穷画图的。不是笃定这些人不好，而是对于她来说确实不是好的伴侣选择。她和工艺部一个二本高穷帅画图的有点暧昧，两人有时候一起去吃晚饭，后来听部门大妈说分手了。因为有次男的醉酒以后，女孩偷偷听到他打电话，他给老家亲哥哥说自己找到一个城市有钱独生女，可以吃绝户了，将来他家的钱都是自己的，三兄弟就有钱结婚了，反正女朋友家里房子多，将来搞一套给哥哥结婚，再搞一套给弟弟结婚。真是讽刺，没想到在他身上上演的居然是独身白富美爱上落魄穷厂哥的戏码，那么至少应该配置一些真爱吧。然而真爱是没有真爱的，人家就只是为了钱与房，他就是个冤大头。再一看闺蜜小姐妹，基本都是和同样的高富帅谈对象，吃饭至少是商场餐饮店起步，没事儿到处旅游，她只能在郊区苍蝇馆子和男友吃十块钱快餐，去沙县吃一笼蒸饺一碗面。终于一年多以后，女孩自己开悟了，她憎恨与悔恨丛生，她要离开郊区工厂这个泥潭，她要去考研考博，重新回到自己该去的地方。一个月后她辞职了，为了早几天走，放弃了一半的年终奖，过年都不等。辞职的时候，她父母还是开着奥迪 A6 来接她。大概三年后，18年看她微信朋友圈晒了某211师范大学研究生录取通知，亲戚给她介绍了一个门当户对的男友，美国常春藤硕士，大学编制，大她两岁，谈了大半年了，很合得来。她打算毕业就结婚，然后去市里当初高中老师。男友是独子，家里三套房，两家加在一起七套房，两家各卖一套，换了双车位别墅300平方，两人共有产权。她说要是当初留在工厂谈对象结婚，这辈子就毁了。讲完这两个例子，我想说的其实也是老生常谈了，不要把孩子包裹在幻象里面。以前有一篇关于孩子卧轨自杀的文章，有位读者留言说，如果孩子知道了卧轨这种事儿，去模仿怎么办？我当时也是服了，孩子如果想自杀，那原因肯定不是因为知道世界上有卧轨那么刺激的事儿，而是人生不顺或者得了抑郁症。有了自杀的动机，就算不知道卧轨，还能跳河、跳楼、上吊。你以为不让孩子知道卧轨，孩子就不会自杀？什么逻辑呀？你可以封闭孩子对于世界的全部不利信息，让他像快乐王子一样生活在城堡里，但是你千万不要让他有走进真正世界的一天，因为那一天是他真正崩溃的一天。所以你努力赚钱吧，几十亿应该够了，买个信托，每月发工资，这样弄娃怎么折腾也错不了。
但是你没有能力让娃永远生活在城堡里，那就让他早早认知自己，认知世界，认知社会的本质。没别的，别让孩子以为有伞，不是城主，就别把娃关城堡里，那不现实。我看到过一段这样的说法，自己还是比较认同这个思路的。原话是这样的，其实是有必要从小就告诉孩子，社会的本质是弱肉强食，是竞争，让他学会虚伪，学会遵守基本的法律，免于被惩罚，做一个利己主义者，不要被学校的道德品质课所洗脑，要多满足自己的利益需求，不要有同情心和爱心。等他有足够的能力保护自己的利益后，再告诉他利益分为精神利益和物质利益，告诉他如果觉得不开心，可以自愿选择牺牲一部分物质利益去换精神利益，比如友情、爱情，比如适当的善良带来的满足感。这样教出来的孩子理性、聪明、通透，能保护好自己，能不被人欺骗愚弄，同样熟悉各种法条，懂得世界上的游戏规则，心里也没有各种条条框框的束缚，想要自私自利的时候也没有心理负担，活得又透彻又坚定又幸福，不用和别人一样想拿个什么利益还要内心纠结半天，活得拧巴。同时如果他自愿选择做一个善良无私的人去换得精神利益，那他即使好心遭雷劈也不后悔，不纠结，不委屈。我很喜欢通透这个对人的形容词，通透的人是我最喜欢的人，而把孩子养得通透也是我教育的终极追求。这个通透就是了解自己，了解世界，了解社会，这样的孩子才懂得为自己的人生负责，对自己的人生路线和决策付诸行动。这是任何在爸妈软磨硬泡下去各种培训班却不知道自己去哪儿干嘛的娃不可比拟的，这时候他才具备了自激的首要条件。这样的孩子又怎么会跌出阶层呢？希望每个小孩都能在未来活得闪闪发光。